说：谁都不准抢。女孩点头。多年后，女孩回到故乡，坐上熟悉的公车，却发现座位已经被别人占了。她正准备换个地方坐，却听到一个熟悉的声音：嘿，这可是我们的专属座位啊！她惊讶地转头，看见男孩正在车门口，笑着拍了拍座位。怎么，还要我帮你抢回来吗？女孩愣了一下，眼眶忽然有点热。有些座位或许曾被别人占过，但真正的朋友